知州回来了吗？把药喝了，我便告诉你。他兀自坐下，倒了一杯茶。我冷漠地瞧了一眼碗里的漆黑，心里生出莫大的抵触。怎么，我不喝，你还要灌我吗？他隐忍着怒气。柳双宁，你别得寸进尺。我扶着珠帘，有气无力。起先我不明白，你大可以杀了我泄愤，什么要诛我的心，不放过我？萧子衍，你不过就是不敢承认，你对你的阿瑶移情别恋罢了。熟悉的铁锈味在嘴里泛滥，我皓指上裹上一层血红。我若无其事，喋喋不休，好似癫狂。什么探秘的阿瑶，抓缠珠的阿瑶，摘梨子的阿瑶，打雪仗的阿瑶，你一遍一遍提醒自己他那么好，不过就是想掩饰自己对他所爱不坚罢了。萧子衍，你的爱好廉价，一点也比不上我的知州。他怒发冲冠，发疯似的冲过来，猩红着眼掐着我的脖子。闭嘴！这世上没有我比不上的人，也没有我得不到的东西。空气稀薄，我虚虚的抓着他青筋爆满的手臂，认命似的闭了眼睛，任鲜血从唇角溢出。他却忽然松开了我，搬起桌上的药碗，仰头喝了一大口，捏着我的下巴，给我渡过来。苦涩冲淡了我嘴里的血腥味，药汁从我和他唇角汩汩流下来，浓郁的药味在空气里弥漫。我用力咬破了他的唇。杀了我啊！他满不在意的用指腹抹过鲜血。你想为何知州以死明志？我岂会如你意？我弄上心头，发狠的去咬他的脖子。他纹丝不动，任着我发疯，咬破他的皮肤。我得偿所愿的看着鲜血从他颈间蜿蜒流淌。他从怀里拿出一支玉簪，生涩的别扭的簪在了我发间。总觉得差你一只簪子。我眼里噙着泪水，在满嘴血腥味里抽泣。记忆飘回很久以前，年幼的我捧着断成两截的铃兰簪子，含着泪，气得跳脚。你干什么摔坏知州哥哥给我的簪子？年少的萧子衍阴郁着脸，擦过眼尾泪水。你说为什么？别哭了，等你及笄我给你一支新的。无论那些记忆是不是我的臆想，今天不是我的及笄里，他来得太迟了。我面无表情地拔下发簪，用力掷在地上，听着清脆的碎裂声，无视他眼底错愕。他配不上我。我在朝阳宫浑浑噩噩的过了好久，精神时好时坏。朱瑶妆容精致，一身打扮雍容华贵。她挺着肚子进了朝阳宫，在我面前坐下。她慵懒的摆了摆手，打发走了宫婢，只余我们两人。接着她从肚子里扯出一块枕头扔在地上。娘娘，这是何意？她姣好的脸上露出一丝狰狞，有牙切齿。何意？柳双宁，你问我，我本来该怀孕的，可他不碰我怎么怀孕？这个世界千疮百孔，只有我在极力维护他。你在说什么？这种欺君之罪，萧子衍难道会不知道吗？他不是错漏，唯一的错漏在你，柳双宁，你早就该死。你想回家吗？我听不明白他的意思，如实回答。想。朱瑶听了我的话，扶着桌子，笑得眼里出了泪。我也想回家，我来这那么多年，没有一日不想回家，可好在我还是有家的。柳双宁，你已经没有家了，贺知州回不来了。我脑子一阵嗡鸣，看着他蹙着眉头，可怜似的瞧着我。你还不知道呢，军中出了叛徒，贺将军为了城里那些蝼蚁死守城池，粮草紧缺，兵力悬殊，萧子衍特意压了增援，拖了3个月才将他拖死呢。这3月里，柳双宁，你想想，你都在萧子衍的榻上干什么苟且之事呢？他涂了扣丹的指尖在我发怔的眼前妖娆的挥了2下。你还记得你爹吗？贪污之罪，证据确凿。你好傻啊，柳双宁，你都不怀疑一下证据是伪造的吗？他为你这个好女儿冒天下之大不韪顶撞先皇，天下人都知柳湘清廉，唯独他的女儿你不知呢。由着萧子衍在天下人眼里把白的写成黑的。我呆滞的看着他将枕头塞回去，拨乱自己的头发衣服，捂着自己的肚子。来人呐，孩儿，我的孩儿，皇后的孩子没了。我双目空洞，脑袋倚着床栏。怎么，你又要说是我恶毒害他吗？他唇抿成一条线。我问过你身边的宫女，知道此事与你没有关系，你仅可以告诉我你无辜。我失焦的视线在他身上重新汇聚，直勾勾的对上他的眼睛。没人信的话，说来做什么？漆黑的夜空，电闪雷鸣，一下子照亮昏暗的房间。我攥着他的衣角。萧子衍，我害怕。他眼底震惊一闪即过。接连几月，他宿在朝阳宫，与我第一次缠绵。我半夜惊醒，撞进他眼底柔情。他揉着我的发，用袖子擦过我额上细密汗珠。怎么醒了？我看着他。梦见我夫君了，在想他回来那天我该怎么办？他的手一顿。我才是你夫君。我不以为意的闭上眼。你爱我吗？就是我夫君。他牵过我的手，掌上他有力跳动的胸膛。爱。我睁开眼睛，眼底一片清明。
萧子言，你记得从前的事吗？我指的是我臆想的那些。夜里安静的落针可闻，直到他低沉的声音响起。不记得。你还认为那是我臆想的吗？不知道。看吧，萧子言，在我记忆里，你骗过我一次，所以你现在又要来骗我了吗？他拧紧了眉头，翻身附在我身上，用滚烫的身子抵着我。给我生个孩子吧，阿宁，龙纹玉佩可以作假，人不可以。孩子，我在他身下笑得花枝乱颤，情动之间，我指尖游移在他汗涔涔的胸膛，柔情蜜意的贴着他耳朵，声音阴哑。阿言，你再送我支簪子吧，不要玉的，太容易碎了。太医替我诊脉，夫人正值妙龄，却脉搏虚弱，旧疾累累，身子千疮百孔，加之心思郁结，怒火攻心，别说有孕，恐怕命不。闭嘴。萧子也面色凝重，打断了太医的话，转而牵我的手。天天都待在朝阳宫，是挺闷的，你且出去走走，散散心吧。我打量着手里的凤凰簪，朝他明媚一笑。好啊。日头不算大，我没走几步，却觉无比疲乏，有气无力。我扶着墙喘气，才发觉眼前的巷子里落叶铺了满地，甚是萧条。